让你来看看上海这天儿啊，到底有多热，57.8度，这是车里温度啊，室外啊将近40度，而且这功夫还是开着空调的状态下。但是给你们录一下子，这个朋友跑起来嗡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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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嗡响，听啊。它这个响啊，肯定是机械的声音。我们要通过这个声音来研究个什么事情呢？就是它这车到10几万之后呢，有这个缺陷，看看能不能把这个材质，或者是它这个里边的一个整体的一个东西啊，给它稍微做一个改变，让它更加耐用一些。所以说呢，分解开，让网友们来一起也研究一下为啥响。哦，对，太他妈像了，它在中间，两边距离是一样的，我那一样的，一样的，跟啥一样呢？跟那个哪吒像素度能达到90%，这旋面都他妈一样的，也差一点点吧。你那卡都是扁的，再一个。哎，好像被人拆过呢，要新换一个，还带号，你看，嘎西，你看这个和这个埋汰程度都不一样。通过痕迹来看啊，电机是换过新的，减速箱没换过。现在的问题啊，有可能是减速箱里面有问题。哦，这个轴在这儿呢。这哦，问题锁定，齿全部干崩，嘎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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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看这个，那都是扔的。哎，这个刹架哪儿的？这里头都是铁渣子。问题锁定。现在看一下，是这齿本身不行，还是有轴承坏了导致这齿不行？如果是它齿不行，咱们就给它改进了。就是这儿，是吧？这阵儿了是吧？来，给我讲一下咋回事啊？它这个齿啊，和这个插入器的齿，它俩是这么咬的嘛。然后这里的牙啊，全部干崩。干崩的点在于什么呢？不是这个齿本身质量不行，是这个插入器里边这个菠萝齿啊，它有这个调整垫儿，原本是这样的，这个垫儿跟它一边大，这样的看没有？然后它碎掉了，碎掉之后，这个东西就夹到这个齿里了。夹在齿里之后，就齿和齿就它是紧配合的嘛，然后就夹个东西就硬杠过去，然后就夹碎了，这个案子就定了，就这么回事儿。